首先我要谢谢魏老师给我一个很宝贵的长生学。我也是要谢谢我的朋友黄业珠在加拿大的，他介绍我来这边学。我要做一个见证，就是我有一个父亲已经94岁了。第一天我来学长生学的时候，老师讲开了学道就可以跟人家调整，所以我回到家我就直接跟我父亲调。因为我要来学长生学的时候，那一天我的父亲他突然间呼吸很难，我以为我都没有机会再学了，但是我用了氧气，还有叫医师来，医生说他的痰在肺上很多，所以我回去的时候我就用第5跟第7的穴道来跟他调。第2天我早上又在调了，到了11点中午的时候，我父亲突然吐出的痰是黑色的，好像火炭这样，我就吓得半死。我以为为什么会有这样？我就问医生，我说是不是很久了的血在里面？医生说不可能是血啊，如果在肺有血，不会流到很久的，它直接是鲜红的血了。所以我不知道要怎么样好。晚上我问老师，老师说，那个痰是很久很久的痰，可能他很老了，喝不出来了，现在出来了。所以我很感谢魏老师给我这样的机会来学这个长生学。还有就是老师跟我们说，如果我们跟人家治病，我们自己的病也会好。我有那个飞蚊症，但是我都没有跟我自己弄，因为我整天只想做怎么样给我的父亲快好，所以我一直跟我的父亲弄。结果第3天，我的飞蚊症已经不见了，好了，没有再有那个飞蚊症了。谢谢魏老师，这就是我的见证。